我想国内的媒体可能有很多不是基于事实的评论，其实也没有什么太多回应的必要。对于台湾民众党来讲，我们发现了问题就面对问题，解决问题。那外界可能配合着一些特定的政党所在进行见缝插针的操作，其实大可不必。至于柯文哲主席从跟他相处到现在，他真的是一个发现了问题就面对问题、解决问题的人。那在总统大选的期间当中，有关于竞选总部报账的事情，那既然发生了一些离谱的错误，那现在当然有必要善后。那善后其实不外乎就是把所有的账整理得清清楚楚，让社会大众可以明了。对于台湾民众党来讲，认真的面对错误，而且能够不断的反省改进，本来就是我们的组织文化。